今天我们看一下保时捷的中等保养都要做哪些东西哦。保时捷所谓的中等保养是3万公里的时候进行了一次的保养哦。首先更换机油就不用讲哈、哦，我们这款发动机帕美 2.9 的用的是 0W-30 哦，大家都说瓶装的机油缴获多、哦，来我这里你就可以大大放心哦。我们是美孚机油官方授权店哈、哦，把心放到肚子里面。第二个就是刹车油哦，在我们南方这种潮湿的天气的话，我建议2年一定要给它更换掉。还有一个就是火花塞哈、哦，这个火花塞的话，官方是说2万公里要换一次火花塞，我个人建议可以用到3万公里换，绝对没有问题哦，最多不能超过4万。接下来就是空气格了哦，帕美这款空气格的话是安装在这个前保杠里面的哈、哦，更换它需要拆装前保杠，但是呢3万公里也要去检查它一下。因为它使用的环境不一样，3万公里拆下来，如果是很脏，那就直接更换掉；如果不脏的话，我们抖一抖、吹一吹，可以继续再用啊。这个是没有定义的，这个不需要去纠结它。接下来就是虎键哦，这是我每次都要必讲的，看一下效果就知道了。这是我们一直在用的官方指定的产品啊，不要拍品牌，我没有带货，没有推销啊，不针对什么哈。你看一下，拿这种呢清洗剂给你洗发动机，跟拿这种的发电机给你洗发动机的话，天差地别。因为什么呢？这个东西好东西贵，一瓶可以买1箱，所以我们说的1分钱1分货，这是铁的定律。不赚钱的买卖，没人会给你做。除了有底盘的各项功能的检查哦，还有电脑诊断哦，车窗胶条检查润滑，还有就是天窗的排水口的通畅，最后做一个发动机舱的清洁。那么这一套中等保养就算是完成了。